欢迎来到行销班机大城市，我是 Ivan。如果你今天是一个产品经理，好，或者呢，你们公司呢，你收到了这个公司的委派任务，我们最近呢想要开发一个这个，我们最近也想要做服装，好，要做花衬衫，好，但是呢，这个做 SKU 这件事情就很可怕嘛，好，我颜色多一种，好，可能就要多很多条生产线，我们仓库呢很有可能就会爆掉，会有囤货啊、存货啊、销量的一些问题。好，然后还有一些淡旺季的这些问题，好，所以呢，这个对仓储来讲会是非常大的一个负担，好，所以呢，这个时候呢，要怎么样呢？去决定说，那我到底要生产的 size 呢，可以到什么样的程度？然后呢，我们的颜色要开到什么样的程度？好，因为你给消费者的选择越多，好，对你来讲其实是越痛苦的，好，越简单的东西呢，对你来讲越轻松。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我就整理出了一个像这样子的表单。好，那这个表单是什么呢？这个就是所有的花衬衫，好，只要有标注颜色的，好，然后有标注 size 的，size 基本上都有标注了。好，颜色的话呢，就有一些可能没有标注，因为它那个太花了，好，所以它就不会写是什么黑色或白色，好，这可能是编号一色、编号二这样子。好，那有颜色的这边我就做一个记录。好，那像里面这个资料呢，好，那最多的会是什么呢？像是我在这里面看到，大部分都是黑色嘛。然后呢，黑色的这个大概 L 啊、N 啊，好，然后还有一大概 XL 好的这些卖的数量是最多的，这些是数量好，所以黑色的 L 呢卖了664件，好，然后黑色的 N 呢卖了798件。好，那今天呢，你把这个表呢拿给你们的这个采购，或者是拿给你的产品开发部。他是不是很开心？好，他看到这样子的资料就知道哦。第一个呢，8XL 不用生产，但是7XL、6XL，其实还是有市场的。好，5XL，其实这些呢都还是有市场的。好，所以这一块呢，之后可以做考虑。好，但是现在呢，可以依照自己的情况呢，要不要去做到？好，然后像是 S 呢，这个 XS 跟3XS 呢，其实这个比较小号都没有人要穿。哦，所以呢，在这一块呢，这一块就是可以考虑不生产，哦，因为别的竞争对手他们也都没生产嘛。好，那相对颜色的部分呢，那这个黑跟白呢是一个好选择。那另外一块呢，蓝色呢也是一个大众所爱的这个颜色。另外呢，军绿色呢跟这个深灰色呢也都是可以做考虑的。好，所以在这一块呢就可以提供给你们的这个 buyer，好，或者是呢给各位的这个开发部门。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程式呢要怎么样去写。首先呢，12行的这个 pandas 呢，大家请帮我执行。好，这次呢都只有使用 pandas 的这个套件，然后做资料处理而已。好，那15行呢，这边呢我是呢有爬下来这个我们用花衬衫的前一次的范例嘛。好，然后我爬下来呢，总共有10659个这个消费者的留言。好，其实这不算多。好，这不算多。好。那在这个些留言里面呢，哈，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呢，我们爬下来的这个内容。好，那我们这次呢，哦，主要的呢，哦，会用到的就是什么地方？那就是它的这个产品这个规格的部分，哦，产品规格的部分。好，我这边呢稍微执行一下这样一小段给大家看一下。产品规格呢，就是每一个他买的人，好，他那些买的人呢，他买的到底是买了什么东西？像这个人呢，可能买了不止一个，好，他买了2件，好，然后呢，有一个是17号色的 3XL，好，有一个是12号色的 3XL，好，类似这样子的概念。好，但是呢，这会碰到一个问题哈，3XL 呢，有一些店家是写 3XL，有一些店家写的是什么？他会这样子写，他写叉叉叉 L，好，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好，所以呢，在这一块呢，我们先做一个取代。好，首先第一件事情呢，S、N 跟 L 三者呢，我们先把全形给全部换成这个半形。好，所以这一块呢，我们做一个取代的动作。好，所以呢，我们先将产品规格这个栏位里面呢，只要是有全形的 S、N 跟 L 全部都换掉。好，然后另外呢，这一块呢，我们就开始做一个整理了。好，所以呢。虽然说应该不太有可能有人8XL 会这样写啦，哦，但是呢，我们还是一样保险起见做一个取代，哦，所以这边有写8XL，哦，也有可能有人会这样写，哦，那这两者其实都是一样的嘛，那这两者呢，我都用八，然后一个小老鼠，哦，做代替。为什么用小老鼠呢？因为基本上呢，这里面资源不太可能会出现小老鼠，
哦，店家他们在卖的时候不太可能上面会打小老鼠，哦，所以呢，这样子我就可以避免呢之后呢做运算啊或计算上呢会出一些问题，好，所以七叉也是一样，好，然后呢一直到 XL 呢这边就是一个小老鼠，好，这样子的概念，好，那我这样子做的目的是什么呢？那如果假设啦我没有做呢26行到40行这件事情，那会发生什么事情？好，那如果电脑呢，它看到了3XL 的这一段字，那 XL 会不会被计算在里面？哦，因为电脑不懂啊，电脑看到3XL，哦，那3XL 就算一。可是呢，我在计算 XL 的时候，哎，我后面我现在 highlight 起来这一段不是 XL 吗？哦，电脑它看不懂啊，哦，它只有看到哎这边有一个 XL，哦，所以也算一。哦，这样子就会造成了 XL 会被误判，哦，XL 肯定会非常多。好，所以呢，我这边呢都用这个一小老鼠、二小老鼠的原因在这里。好，所以呢，26行呢到这个40行的部分呢，我 highlight 起来，一起做一个执行。好，也都把它取代掉。那另外呢，这个小尺码 S 也是一样的概念。好，那我这边就是用飘飘。好，所以这边我在做执行。好，然后另外一块呢，这边有一些特殊颜色哈，那这边呢，我也是把它做一个执行。好，因为呢，我在下面呢，我有去计算。好，那譬如说是呢。红色，我这边呢就有特别把酒红给独立出来哦，要不然酒红呢的这个红字会导致红色的那些商品呢就多算了酒红的这个商品，好、哦，那所以这一块呢我也是把酒红呢我先把它给用这个四井号去代替掉，好、哦，这样子呢等一下红这个字在做搜寻的时候呢，这个酒红已经不见了嘛，好、哦，所以就不会算到，好、哦，所以在这一块呢我这边就是做特殊颜色的这个搜寻，好、哦。那这个呢，就要依照不同的商品，好，然后呢，可能要去手动做调整，好，所以这边呢，我也去执行，好，然后另外呢，桃红色这边我是直接把它改成桃啦，好，那这边我也做一个执行，好，执行完以后呢，我整理成以上刚刚那些呢，我整理成两个这个阵列，好，这两个阵列呢，我们要去做一件事情哦，在67跟68行呢，这边我们先做执行。我待会呢再回来解释一下这个 function 是什么东西。好，哎，马上就要解释了啦。好，那接下来在70行的地方呢，我就要用到上面的 function 了。好，刚刚的这个栏位，好，产品规格呢，我们已经经过了一些这个正规化的处理了。好，我们把一些这个可能会混淆的东西呢，全部都做一个取代的动作。哦，所以像刚刚的那个3XL 都被变成三，然后小老鼠这样子。好，那这个产品规格呢，我们要进去做一个计算。好，要去计算什么东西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哦，像是产品规格的第一笔资料。好，它出来的这个内容呢，很明显它是用这个中括，哎，用这个中括号嘛，它应该是一个这个阵列，好，list，好，但是呢，它外面竟然被这个冒号给包着，哎。它其实被当做自串看了，好，那这个时候我要怎么样呢？把它给转回这个 list 呢？好，那其实非常简单哈，我在这个地方呢写一个 function，好，那这个 function 里面呢就是将我丢进来的自串呢，哦，然后使用呢这个eval 的这个方法，好，这个方法是什么样子呢？好，那我这边呢，我在这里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好，如果我这里面呢有一个自串，好，但是自串里面呢它有一个阵列一、二、三。好，那 eval 它可以把这个明明是阵列哈，但是被当做字串的东西呢，帮它做解析，解析一下这个字串呢，给它原本该属于它的格式，好，所以它就给它了阵列的格式，好，所以我只要能够将呢我这个 data frame 里面的资料每一格呢全部都丢进去，哦，丢进去这个 eval 的这个方法的话呢，就可以去帮它全部都解套了，好，可以把这个字串全部都换掉了。好，那这一块要怎么丢呢？好，用 apply 的这个方式，apply 的这个方法呢，在 data frame 里面哦，它就是帮你做一件事情，它后面去指定呢，你的这个商品规格的每一笔资料呢，都要进到这个方法里面去执行过一次。好，那执行，我们来看一下这样子的结果。好，这样子执行完呢，我们再看一次商品规格。好，虽然说看起来好像很像，好，看起来好像很像，好。但是呢，我们看一下呢，它一样编号第零个。好，这一次呢，哦，它不再是字串了，它呢变成了一个实实在在的阵列。好，那我们有了这样子的阵列呢，下一件事情呢，我们把它全部都把它给合并起来。好，那这边全部都把它给合并起来。
好，我们待会再来看一下为什么我要这样子做哈。那原因也很简单，好，那我就是为了让它的效率变高。好，这边合并起来呢，我把它转成 data frame。好，因为转成 data frame，它的运算呢是比较快的，比我们 for 回圈快哈，快很多哈。好，那我这边呢，先转成 data frame 以后呢，我做移除空除移除空值这件事情。好，那整个移除完了以后，现在呢，这个呢是我们呢已经整理完的。这些所有呢，消费者购买过的这些资料，好，那其实呢，我接下来就要开始去做计算了。好，同时呢，出现黑色，然后又出现了 XL 的这个商品呢，有几个？好，这样子呢去做一个计算。好，所以呢，我在这里面呢，哈，首先呢，76行呢，我先做一个这个 container。好，那这个呢？哦，counter 啦，我这边变数名称是叫 counter。好，那也就是它来帮我做一个计算。好，那第一个呢，我就去算它的颜色。好，假设一开始的颜色呢是什么颜色呢？哦，是一开始会是黑色。好，假设一开始是黑色。好，然后呢，size 这边呢，一开始呢，哦，我假设是 XL。好，然后呢，它在这里面会去帮我做什么事情？哈，它就是呢，一个一个开始去做这个检查。好，它就是呢，直接一次性的帮我检查这一整个栏位，好，然后里面呢有没有 contain，好，contain 就是有没有呢包含呢这个同时包含的有黑色，然后呢又包含着呢又是 XL，好，所以呢也就是这一格里面呢有没有同时包含黑色又是 XL，好，如果有的话呢，哦，它这边呢就是它会去帮我计算这个长度啦，好，它会去帮我计算这个长度。那我怕呢，可能有一些同学还是不太了解，所以呢，我这边呢再另外做了几个这个动画来给大家看一下。那首先呢，再回来解释一下 content 它是怎么样子的一个东西。好，那我把它分成左右两半部。好，那右边呢就是呢我假设的哦，这一个资料的某一个栏位是长这样子。好，然后里面呢它就写产品规格是它的这个栏位的名称，然后呢里面就有这个黑色的衬衫 L、白色的衬衫 S 之类的这样的内容。好，那如果呢我今天写了这个变数 content 黑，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好，那呢在这个左下方呢可以看到呢它产出来的表格就会呢如左下方这样子。好，如果呢这个每一格里面的字串内容有黑这个字的话，它就会显示 true。哦，如果没有的话，它就会显示 false。好，所以产出结果就会如左下方这样子。好，那如果呢，外面再套一个同样的变数名称，这个呢，我们之前有学过这个pandas 嘛，大家就知道这样子的概念是什么，就是呢在取资料，好，取呢只要是关于 true 的东西就帮我秀出来，好，所以刚刚的这个只要有黑的这个字串在里面的，它会显示 true，那显示 true 的这些呢，这些栏位就会全部帮我显示出来，好，所以得到的结果就会如下方的这个表格，好，那如果呢，哈。我写的方式是用什么样子呢？我是用 and 的方式，好，就是 content 黑 and content l。好，那这样子的方式呢，诶，大家就会发现我同时要黑也有，l 也有，哦，这样子的话呢，这样子的产品规格，哦，只有一个。好，诶，那我在这边举例的时候，哈，我的黑跟 l 啊，这个其实是要用字串，所以其实还要再加两个引号。我这边是因为方便让大家理解哈，所以我特别在这个程式的部分我不做琢磨。好，所以呢，大家稍微了解一下这个 content 的意思是这个样子。好，那所以呢，我们回到这整个回圈它的跑法呢，这样子呢，大家应该就比较了解。好，所以 color 可能是用黑啊、白啊、灰啊，那 size 呢可能是用 LNS。好，假设如果只有这六个的话，那总共这样子跑出来，然后会产生几个结果呢？好，总共是不是会产生呢九组结果？好，因为黑呢有 LNS 三种，白也有 LNS 三种，那灰呢也有 LNS 三种的去做这个搜寻。那当然有一些可能没有，哦，没有卖出去，那就会是零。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整个的执行的结果哈。那这个呢，因为它里面有套两层的回圈，所以它这个跑呢要稍微一下下的时间哦，这个相对的不过是快蛮多的。因为如果呢，我现在 highlight 起来的这一段啦，其实用回圈也可以再去写哈，就是呢它的这个它的这个比对的部分哈，在这个阵列我不要用阵列，不要用 data frame 的方式的话，会应该会再多两个回圈哦，相对的效率会比较差。好，那这样子跑完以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个 container。好，
这个呢是最后一层的 container，哦，他就会去帮我算了哈。那最后一层呢，哎，总共跑出来呢，总共是这样子哈。好，那哎，我们应该要看的是这个 counter 的部分，好。counter 的部分呢，它这边就帮我去计算哈。那第一层呢，color 一开始的 C 应该要是哦黑色，好，应该要是黑色，好，所以呢，第一层黑色的部分呢，好的8XL 零个，7XL 两个，6XL 17个，好，类似这样子的概念，好，类似这样子的概念，好，所以它这样子呢，每一个都去帮我做计算一次。好，那计算完了以后呢，就可以去整理成这 data frame。然后呢，好，这边他先帮我整理完成 data frame。好，出来的结果是这样。那当然嘛，index 的跟这个 column 的部分呢，做一下修改，这样子比较好做，这个比较好看。好，所以89行呢，跟这个90行呢，做一个执行。好，那执行完了以后呢，就可以得到呢我们这样子的表单，然后提供给我们的这个 buyer，好，或者呢是我们的产品开发部门了。好，那我们呢，这堂课程就到这边，那我们下次再见喽。